这个思啊，由我们无形的思想变成一种力量。那比如说你喜欢赌博啊，现在想赌博，可是内心里面呢，知道我是不能赌博，可是啊，就变成一种力量，让你啊没有办法控制啊，你就找赌场啊，找赌马呀、啊，赌六合彩呀、啊，没有办法控制不住嘛。啊，比如说我们的嗔恨心的习气很重啊，我们现在虽然有点佛法啊，忍耐忍耐，可是啊，你回来一想，越想越气呀、啊，那你这个第八意识、啊、又是个思维的种子，又跑出来了。这麻烦就大了，又变成了嗔恨心的业力又强出来了，所以这个思的种子啊，善令心或者是心所变为善恶法，使它发出善恶业。大修行人就在这个思里面下手，一切法不受，就是无所思就无念啊，这思心所对它就没作用了，善了，所以说不思善，不思恶。就是这个时候，就是本来面目，为什么没有作用了吗？实心所没有作用了吗？你开悟没有？我拍这一下，你开悟没有？哎呀，很可惜呀、啊。那本佛心禅话，我看请回去好好的参呐、啊。有的人说看不懂啊，奇怪，我怎么都看得懂，你们看不懂，差那么多。心习智种子在第八意识，识种子又有两种功能，第一就是生智果的功能。为什么能够生智果？你失善的那生自己的果报了、哦。所以，我在这里要劝告众生一句话：凡事往好的一方面去想，不要怀疑，不要去讨论人家对错。也根本不需要去论断别人对错，你只要把你的思想回归到正知正见，思维善知识所讲的话，放下你的怀疑，放下你不必要的操心，你将来的果报自然就显现。这个思为什么？你凡事往好的一方面去想，就对了，就对了。八十天中就完全清净的。第二是助他啊，帮助他盈弱的无记种子发生现行的功能。这句话也很多人听不懂，什么叫盈弱的无记种子？有果报的无记性啊。譬如说你喜欢住山，那么你不去行善，你来世变猪，你能住山吗？你懂得那个是山吗？所以说你思维的种子你思维的种子可以帮助那个来世啊羸弱就是没有力量的无记种子发生现行的功能。比如说你得到人生，你喜欢住山，你喜欢闭关，你才有得住吗？你跑到这个，你这个造业太多，你跑到这个大海里面做这个大鱼鲸鱼，你能住山吗？所以就不能帮助那种羸弱羸弱的这个种子、啊、起这个现行啊。所以 你就变成那个弱的无记的种子啊，就变成在水了，变成在水了啊，变成在水里面了啊，变成鱼了。所以说助其他羸弱的无记种子发生现行的功能。比如说你造恶，你这个造恶的话，哎，也会帮助你羸弱的无记的种子咯。你说你前世你造恶、啊、你今生变成这个狼，那个狼啊，你就是要吃动物的东西啊，它就会帮助啊你杀生，帮助这个色身去杀生，因为你不吃荤，你就是没有办法过日子。你看狼吃过草吗？或者是老虎啊，你有看过素食的老虎吗？那个老虎都是要吃肉吧，肉食类的动物嘛。所以啊，你造恶，它就会变成更恶的种子啊，然后又帮助这个无记的种子，哎，就起现行。这前者属于名言的种子，后者是属于业的种子。无记种子的性质是很薄弱的，是没有什么能力起现行的啊。无记的种子，比如说啊，
比如说你喜欢山，那你不是喜，你不是说你喜欢山，你来世就有山住了，所以必须假业的种子助缘才能发生作用吗？那就比如你平常行善呢、啊，我希望我来世、啊、做人，那你持五戒吗？你行善吗？啊，来世啊，哎。也做人，那、啊、你要喜欢住山，你才能满你的愿啊，才能帮助你这个住山的无忌的种子。因为住山也不是说善，也不是说恶嘛。但是你只要得人生，才有选择的余地，对不对？帮助他，帮助他发挥这个起现行啊。所以啊啊，人生智类果啊，人生智类果。所以说助缘。你必须要假这个业的种子，那反过来讲，善恶两个种子的性质是非常强烈的，所以能够引生智类的果。善跟恶的种子是很强的，也能讲造善必得善果，造恶一定得恶果的。这种人生智类果名字叫做名言种子，那么能帮助其他无忌种子发生果的叫做业种子。此二者虽然不是一体，这个体不相同，但是为了容易说明，在作用上立了两个名称。这无漏种子是什么啊？是一见到位修道所起的无漏智的种子。这有虽这虽然有多种，但是现在省略。那么对本有的种子或者新兴的种子，在这见地上，古来的高僧大德很大的不同。比如说护法大师护业啊。那护业啊，是主张啊，一切都是先天性的，都是本来就有的，啊，它不立心熏的。可是南陀跟圣君呢，它是指一切都是心熏习的啊，原本是没有的。而护法啊，取两个，就也有本有的，也有心熏的啊。大部分我们都是以护法论师，护法论师为正义，为正义。我们来看第二十一页的二十二，说是智啊，能熏非能熏表，就是意识和我们的四智，都是八识跟四智啊，就成所作智啊，平等性智啊，大圆净智等等。那么有的能熏习，有的是不可以熏习的啊。诸位，我们看里面这个讲义的啊，这个讲义啊，去我们尽量讲了啊。说四智能熏非能熏表，种子跟第八识的关系，第四页的啊，讲义的第四页的二十二。这如上述种子是藏在第八识智体中的生果功能。为什么智体中呢？因为同一体嘛。啊，种子跟第八意识是同一个体嘛。底下就是并不能离开的第八识，另外有不同的体性的存在。那么种子和第八识的关系究竟是怎么样呢？关于这个唯识说，应该有两种。啊，那么就是不异和不异。不一的这个来解释，不一就是不能讲说它是不同，不一不能讲说它不同。一个是站在体用门的关系，一个是站在因果门的关系。体用门的关系就是以第八识为体，那么种子为用。啊，因为一切种子必须蕴藏在第八识嘛，所以以第八识为体，啊，那么种子为用，也就是第八识是有情的主体，种子是它的作用，所以这个叫做色用归体，它的性都为无忌，啊，无忌，而不异没有什么不同，
但是若就体跟用个别来说就不一样了，因为第八识的体它是无记性的，而种子的用是受到善恶无记三性诸法的欣喜，而现行的三性诸法的，所以不能说两者是一。体性虽然是相同，但是啊，这个第八识跟种子是有所差别的，因为第八识是无记性的，那么种子是有三性的，善恶无记的。那么就因果门的关系，也就是以种子来当作因的话，第八意识是变成果啦，因为种子为因，那么第八识就又变成果啦，转世嘛。那么第八识是起现行，那么种子就变成是生的因呢、所以两者是有因果的关系。本来因果是相顺的，是不得相违的，所以将因是属于果，所以它的性是不异，不能有所不同。因是属于果的，所以它的性是不能不相同的，不异就是没有什么不同。但是种子是潜伏在第八意识中的能生作用，没有现起来就叫做种子，现起来叫做为识。所以已经起现行的叫做四种啊，叫做四为识，还没有起现行叫做四种。因为万法为识嘛，为识就是已经起现行了，在作用啊，已经心有在作用嘛。没有起现行叫做四种意识的种子，为识的种子起现行叫做为识。但是种子是隐伏在第八识中的能生的作用，潜伏着，而现行是就是它所生的果嘛。现行就是这个潜伏里面的这个种子里面所现行的，所以而且已经显现了，所以他们就是一个隐那么一个显，也不能说是一啦所以可见体用因果两个门，这两门都有不异的关系，它的关系怎么样？好，注意看第五页啊。就第八识来讲，这个体有现行的，但用呢是用就种子来讲啊。第八意识是起现行呢、说人呢、人是第八意识里面的一个种子嘛。人是第八意识的一个种子，比如说我们这第八意识里面有天的种子，天界的，有人道的，有无量的畜生道的，有地，有恶鬼道的，那我们现在起这个现行，那么这个现行就是人啊，以人为体性以人为体性，所以人就是这个体，就是起现行的，所以第八意识这只有一个种子起现行，人的这颗种子起现行，就人的话有无量无边的种子，因为你生生世世造的这个善恶不一样吗，所以只有一颗种子起现行，那就代表今生今世，但这颗种子又是第八意识里面的千百万亿分之一而已。那么用就是种子，那么现在也人呢，人到了起了现行，现行又有种子了，所以这个就种子的用来讲，那分成体体的种子还有用的种子。体就是说无记性，就无记性来讲，它是色用归体，因为用不离体嘛。就用来讲的话，有善、恶、无记等三性，然后引自果的，所以这体跟用是个别来论断的，又不一样。那底下有个相分，因为它是全部都在作用，全部在作用里面。再来，种子跟现行的关系，种子跟现行关系叫体用门。就体来讲是第八意识，就用来讲它种子，那么体都是无记的。第八意识体为什么无记的？它记的也没有强盛的善啊，也没有强盛的恶啊，通通没有。所以第八意识也不能造善，也不能造恶，它只有接受力量不强，善恶是很强的力量嘛。那第八意识它没有什么强的力量，那当然就是无记嘛。那么种子不一样啊，种子有无记，还有三性三性就善恶无记的等等所以说这个第八意识的这个无记还有这个种子的无记，那就
当然就摄用归体是不异，不能讲不同。这是第八意识的体是无记啊，但是它的三性的作用，这个种子是体跟用是个别来论断的，这不一，不能讲是一的意思，是说体性是无记的，但是作用它是有善恶无记的，不一样，要分开来论断，这是体用门。那么就因果门来讲，因就是种子，果是起现行，那么这个种子又分成因，它是引的，那么这个现行是果，是显的。所以如果说这个把因拿来属于这个果的话，那是不义，意思因是属于果。为什么？由至因而引至果，当然因是属于果了。因如果不属于果，那么称为是怎么能称为因果关系呢？所以因跟果当然就不义咯，不能讲不同啊，因跟果一定要相连才是因果，因果吗？啊，那么就引跟显就不一样，种子有引的，是因啊。那么可是呢，果就果来讲是显，所以一个引，一个显，一个看得到，一个看得到的，所以这个因果啊，就引跟显的角度来讲是别个别来讨论的。就因果来讲，那是不异；就引跟显来讲是不异，不异啊，这很简单哦，很简单，没有关系，我也知道你听不懂，但是一定要这样讲，鼓励鼓励，也没有办法啦，没有一点唯识基础啊，你将来怎么看大藏经呢？以后就变成大藏经啊，去了看不懂，全部放在书柜里面呢，所以这个电视啊，常常演错了。有的电视常演老和尚，老和尚就叫着徒弟：“你去这个大藏经，藏经阁啊。”电视常常演错了。再来，如此第八式是对这个种子，一方面要保持体用跟因果的关系，一方面又要变七转式熏习所新生的种子的场所，就熏处。但是种子的熏习，必须要有能熏的法和所熏处的合合，能心跟所心要合合，并且应该具足四意，才能建立这个熏习的意义。要四种角度、道理，才能具足啊，这个熏习四意的啊。就是坚固性，二叫做无记性，第三叫可心许，第四以能心合合。什么叫做坚固呢？大凡为所熏习处所保持的种子，意思就是第八意识是保存种子的地方嘛，它必须从无始劫以来一类相续嘛，转变，而且有无一类相续，无转意。无转意就是说，你是善性是恶性的，不能乱变乱改变吗？而且没有间断的，并且坚固的性质。什么叫坚固的？就是永恒的存在啊！要不然这因果怎么讲得通呢？这要不然怎么能够讲说，假使百千劫所造业不亡，因缘会意时，果报还自受。无量意劫的你所造的恶善，你通通要报啊。譬如说七转世和它相应的心所，七转世就是眼耳鼻舌身意摩那阿赖耶识，还有它的相应的心所，因为意识都会有相应的心所嘛，以及色法都有转意，很间断。但这个是要坚固性，它不能转意，而且不能间断呢。所以七转世纵然受到熏习，也没有办法保持这个种子，只有第八识才能够保持这个种子，所以它必须要具足什么坚固性，坚固性。所以为所熏处的就必须具足坚固性。第二无记性，无记性就是不能讲是善的，也不能讲恶的。种子不但要具足上面的坚固性，才能够持续无量意劫来的不损害这个因果的道理。还要在善恶无忌三心当中，必须是无复无忌，
第七意识叫做有复无记啊，第八意识叫做无复无记。什么叫无复呢？就是不会遮盖，因为他没有选择的能力，他只有接受的能力，所以没有所谓的覆盖。因为第七意识他有强烈的执着，他要覆盖的第八意识，执着第八意识，所以第八意识是只有接受，没有选择的余地，所以这就叫无复无记性。无复无记性，那么这个无复无记就是不会遮盖，它不会造业，那只有接受，那就是无记了。力量小嘛，造业善恶没有吗？那只有接受嘛。这是因为善啊跟这个恶啊，恶是有复的吗？这个性的力量啊善恶的性质啊的势力的力量比较起来啊的强烈啊，他们是互相排拒的，他们是不容异性受熏的，善就善，恶的恶。但是无记性的就比较中性啦，第八意识是中性的啦，不排斥恶的，也不排斥善的啦，就比较容易欣喜啦。例如佛国的第八识的大圆镜智啊，大圆镜智啊，它的性虽然是坚住，坚住性，但是只有善性，纯善的，不容许种子的熏习啊，本性当然。就已究竟圆满呢，他不容这些种子熏习，是总之这些是生灭法吗？那第八意识是不生不灭法吗？因此说佛国我是没有熏习的，佛国是不能讲熏习的啊。佛法有熏习，由熏习这个佛法来观照入空，哎，但是空就不能熏习，空若有熏习怎么叫空呢？所以说佛国是由熏习这个佛法慢慢慢慢观照，然后一念相应就进入佛国地了，所以佛国是不能熏习的。那么可熏性是他的体不但要自在，而且不随他，那同时要不坚不密不长才行。那为什么呢？因为体不自在，那么作用殊胜也没有用啊，因为他不能保持种子啊。如果他的性质坚密，如果是像本性的常住不变，那也不受熏习，也不受熏习。比如说第八意识啊，相应的五片行，虽然也记住前面两个意，前二意就是坚住性还有无记性，但是他的体质不自在，哎，所以不容熏习。那五片行啊，不能够不能够很自在的，那所以没有办法啊，不能受到这个熏习。所以又像无为法，这个无为假法，因为坚密常住性，那也不容许，不容也不允许受这个熏习啊。以能心和合性。一名能所合合性，就能熏习跟所熏习的，所能熏习的，能够熏习一定要所熏习的地方嘛，要合合。这不但要记住上面的三数啊，同时要记住能熏，同时同处合合不离。同处合合不离。比如说过去啊，以及未来的第八意识，过去也没有碰到，未来还过去已经过去了，未来也未来了啊！这个第八意识，你怎么知道你来世怎么样啊？以及他生的第八意识啊，别人是别人呐、啊，怎么讲心虚呢？别人的身上跟我第八意识有什么关系呢？我第八意识是由我的私心所呢，别人站在远方，他怎么能够影响我呢？所以说，过去也无法心虚，未来也无法心虚，别人的身上也没办法心虚，所以说，虽然也记住前面的三种意义啊，但是不能以现身的现在的色身啊，能熏习跟所熏习的是合，那也没有不能产生熏习，也不能产生熏习。所以在诸法当中，能够记住上面的四意的，只有现身的现在的这个第八意识。所以熏习的种子以七转世为能熏，以第八识为所熏习，为所熏习。翻过来，种子跟七转世的关系啊，第六页了啊。七转世也跟他法同样的，还是第八识中的，第八识中的种子现行所开发的，所以为种子所生的果法，这是不必说的。啊，意思就是七转世也是由第八识的种子所开发出来的。如果由这个观点来说，种子就是因呢，七转世就变成果了。不过七转世和他法就不同了，
那么它是必须起六根的认识作用，见闻觉知就是六根吗？啊，就六根的认识作用，在熏习诸法以及自识的自己意识的种子，然后放在第八意识里面，所以被熏习的种子就变成七转四是因，那么种子是果了。所以我们一定要认清这个因果的关系啊，七转四这种子放在这个第八意识是因，那么七转四被产生是果。那现在七转四是造因，又熏习又变成种子来，就种子的角度来讲，又变成是七转四是因，种子变成是果了，因为它是被七转四所熏习嘛。但是七转四并不是全部有能熏习的作用，因为能熏的功用必须有具足四义，就是有生灭、有胜用、有增减，以所熏习的和性。是不是有生灭？这是指能熏习的条件。那不为生灭变化的有为法不可，你如无为法就不可以熏习，因为无为法是没有生灭的，所以不能使种子生长，所以熏习必须生灭，因果也必须建立在生灭法，叫做因果。而在有胜用啊，有时候能熏习的条件，除了具足上述的生灭的条件之外，还要能源，还有强盛两种力量，殊胜的力量才行。能源的适用是一定要主观的心所作用，其实心跟心所是要同时的，心就是心王，心所就是五十一个心所，必须同时啊，就像国王跟大臣同时要存在的，这是不同于设法。设法虽然有强盛的作用，但是它不能作为能源，那不能产生主观的心所法。所以强盛的适用是指在善恶性当中的三性里面的善恶性，这当然是不同于无记心呢，无记心的力量弱吗？所以强势的力量必须是善恶无记里面的善恶性，它比较强吗？当然这是不同于无记嘛，因为这个艺术无记心虽然也有能源的作用，但是没有强盛的作用。那艺术的无记心啊，艺术的无记，比如说我们这个色身啊，它的能源呢、啊，虽然也有能攀缘，但是没有强盛的善恶的力量啊。再来最后一个，就有增减，记住了上面两种意义以外，在作用上还要有增减。比如说佛国的无漏善法是自心，他达到最圆满的，他也不增不减不生不灭，他怎么能够熏习呢？所以这就是上面所讲的佛国没有熏习的理由。以所熏习的合性是必须记住上面三种道理，还要以所熏习的同时同处能熏所熏合不离，这个啊跟上述所熏习的意义是相同，所以 不再重复的描述。所以在诸法当中，记住上面是种意识的，只有七转四的非业果。所以诸事也和能心所非能心的情形如下啊，能熏习不能熏习有几种情形。就因地的角度来讲，因地修行的角度来讲啊，跟果地啊不一样。就因来讲，前六世的因有善啊，有善因，有恶因，有无记因。那么这个无记因又分成业果，业果就是已经成为果报，非业果是指现前的第六意识还没有造任何的业，还在继续造业，还不是变成果报。所以说啊，无记业业果已经成为事实了啊，已经成为果报。非业果是指现前的第六意识还没有造这个，还没有变成果报的因，那么只是我们的现在思想呢？啊，就我们现在思想都是非业果的无记业吗？那么再来啊，这个善也能熏习，恶也能熏习，而非业果的无记，因为现在起心动念吗？起心动念呢，当然能熏习啦，好坏呀都可以熏习啊。无记呀、也可以呀、非业果的无记呀、也可以熏习，是吧？那么这个第七意识那就更不用讲了，第七是我执最强的，法执最强的，一定能熏习的吗？再来谈到不能熏习的，对无记的业果，无记业果有我就果报啦，现在果报啦，现在还这个果报啦啊，比如说一个人的痴呆症，那已经变成果报了，第六意识也没什么作用啊。啊，他虽然呢，有这个善恶心呢，可是他的无记性作用力
没有什么作用，所以它已经变成果报，要遭受到这果报啊，这就不能欣喜，你就变成白痴啦，啊，或者变成人啦，啊，那第六意识啊，啊，这个无记的业果，那就已经不能欣喜了，还有第八意识也不能欣，对吧？就因为来讲，它是不能欣，它不是种子吧？它是被欣喜的，它是被欣喜的。为什么第八意识？第八意识没有主动的能力去欣喜它，它必须要吸收前七是造业的嘛？前七是主动的，那他当然前七是七转世的能熏呢、啊，但他没有办法、啊，第八意识只有接受的份啊，所以就不能欣喜呀、啊。啊，第八意识只有接受的系，这个力量啊，他都不能欣喜，那果报也不能欣喜啊，是不是果不是这个果位不是果报，果位就是说成佛果啦，啊，成所作智、妙观察智、平等性智、大圆见智。但是不生不灭的东西你怎么能够熏习呢？所以分能熏，因此、不能熏习的那么就是第八意识，第八意识就是只有接受份的，它哪里有造业份呢？还有无际的业果得成为 业果报的事实了，那就不能转变，还有佛果、这个都不能熏习。简单讲，七转世还有强烈的善恶业，还有没有成定型的无际业，没有成定型的无际业就是非业果啦，非业果啦啊，那么这样子，我想没有什么困难。再来看二十三页，不是看二十三页，看的二十一页的二十三啊，第七四四义表。那我们看里面的讲义的第六页，八四前面讲的通是第八四的关系啦。现在呀、啊，第七意识、啊。本来我可以很简单的讲，是为了要让大家对白法明门论彻底的了解这八事，你不得不不厌其烦的重复的讲，不厌其烦的，听起来很吃力，但是你不讲也不行。好，再来第七事啊，事义表，是摩罗，摩罗事就是第七事了。三能变当中的四两能变，四两能变就是加上一层执着了。第八意识叫做初能变，第一能变吗？啊，第二叫四两，你本来就第八意识是如如不动哦，跟本性是合为一的。你现在变成真如，不能恢复到本来的面目，那就是无明啊。这无明就是起心动念，这起心动念就是因为第二能变的我执。法执所产生的这第二四两难辨，这个事是迷情的根本，是众生迷了的根本，而自无始劫来永远卡在第八意识具起相续，所以以第八识的见分为本质。另外言这个相分，妄执实我法，妄执有一个我，有一个法，有个真正人生，有个真正宇宙，其实我们法身本身就是统合了人生宇宙的一切空相的东西，所以我人就是因这个第七意识才自无始劫以来无法离开这个迷，恢复到这个真如，无法脱离生死苦海，就是轮回。所以同学们要在第七意识里面下一番功夫，就是破除我执修行，你抓得到根本，这才叫做不亏不负善知识。再三重复的开始，不要对这个事情太执着，善恶全部放下，一心一意的关照内在，好好的念佛，极乐世界才是我们的归宿。摩罗啊啊，这个翻译就是 Maras 啊 ，Maras 啊，翻译成中文就是义或者是思量啊。那么此事因教之他世的思量的作用殊胜，而且含有恒。永远存在，神就是分别心执着心很重，叫做思量事。所以第七事虽然仍然不断的相续，具有恒，但是任应分别不生，力量不强，所以缺少的神，这个神就是分别执着。那么第六意识虽然能够嫉妒分别啊，具有神意，但是时间会间断的，所以啊少掉一个恒。那么前五事既能不相续啊，也不嫉妒，也不分别执着，缺少两个意识，所以它的关系义是思量，恒
第八意识就是一个横叫聚一，第七意识一个横加上一个神聚二，横跟神同时具足就第七。再来神第六意识只有分别没有横，晚上一睡觉没有做梦就没有了，聚缺前五识不横也不神，就是聚缺不横也不神，就是聚缺。再来翻看二十二页，你们呢待会儿明门论的那个本子，二十二页，二十二页二十四，第七式是烦恼表。